你就知道玩游戏，我刚过生日你都不记得了。我记得，我已经买好生日礼物了，就是后来忘记送你了。你送我啥了？我送你。你就编吧，你道个歉有那么难吗？不能怪我呀，我兄弟老找我打游戏，这不是我的错。那是谁的错？都是你的错。在你的眼中，你是个人。网管换首歌呗。你说你之前谈了那么多女朋友，就是不爱我。不当时年轻吗？年轻怎么了？年轻。网管再换手呗。你还玩？你还玩？我生气了，你看不见吗？看见了，看见了。你看见什么了？我看见。看见长大，我不怕不怕啦，我神经比较大，我不怕不怕不怕啦，善解智慧。别刷野了，家没了。你还玩？我说我生气了，你没听见吗？听见了。你再玩，我就跟你分手。赶紧哄我。哄哄哄哄哄哄你。你怎么哄？我。你用什么牛？你用什么牛？你的金钱买不到他的自由。你用什么牛？你用什么？再见。别走啊。你还要说什么？我是爸爸。不要说说说你不听，分手。是你爸爸，知不知道我们多不容易？哎，亲爱的，哎，你要当爸爸了。哎，别闹了，咱俩都半年没见了。什么呀？没想到，我没想到，咱俩才一年半年，你就不是我怎么了嘛？你怪你是不是故意的呀？你想啥呢？这是假的，逗你的。假的呀，这是。你都误会我了，你还笑？你伤害了我，你一笑而过。不是你说话，你要干啥呀？你真误会了。行，我问你，我刚给你打了十多个电话，你为什么不接？你刚刚想干什么呀？你。一个人生活，心酸。别误会，别误会。行，放你一个人生活是不？分手吧。那就这样吧。再爱过去。绿头怪，你还放？都分手了。恭喜恭喜，你要恭喜恭喜。绿头怪，你别跑。真是好的消息。不同意啊！不同意，我不同意你给我找后爸。不同意也晚了，我和你张卓已经成为主谋熟饭了。啊？啊？张叔不是李叔吗？过去了，你张叔才是你后爸。啊？儿子。哎呦我的妈！是你爸爸。不是绿头怪，你说他对我们说话呢？能行吗？你都不知根知底儿。你张国在嫌弃你呢，乖儿子，听话啊、哦，听话。绿头怪，你要干什么呀？你张叔说了，等你结婚的时候送你个房子。啊，我就说我张叔这人不错吧。哎，你刚才说让我分开。我。当初谁要分开？分开就分开。你也老大不小了，别单着了。我这么优秀，找对象还不简单？你确定？确定。你要没什么事儿，你张叔还等我去跳广场舞呢。我呀，先走了啊。啊，好。
哎妈，那房子多少平啊？玲玲，有句话我憋在心里好久了。你要干什么？我想说我们在一起吧。你问干嘛？你别听他乱唱。那好，那你说说你有什么要求？我体力好啊。哎、那他放的是真的？哎呀，什么呀？那我，但是我时间长啊。你快别跑啊！玲玲啊，我是真心爱你的。那你爱我什么呀？我爱。哥呀、啊，我错了，老弟对了啊，别放了行不行？你也我过去。你胆肥了是不、哦？我再给你次机会，你重说。我看啊，咱俩根本就不合适，自己在这待着吧啊！可惜我走了。分手吧。哎呀，咋的了，宝儿？你就知道玩，我昨天过生日你都不记得了？我记得，我礼物都给你买好了，只不过我后来忘了送给你了。你要送我什么呀？我送你。我送你台之外，一路生黑。你就编吧，让你道歉有那么难吗？不怪我，我兄弟老找我打游戏，这事真不是我的错。那是谁的错啊？都是你的错。是你爱上我，让我不。低头怪你要干什么？哎呦！我看你就是不爱我了，你最近换了那么多女朋友。那不是当时年轻吗？年轻怎么了？那你。低头怪，你是不是看上我女朋友了？你还要玩？我生气了，你看不见啊？哎，你懂什么呀？成为电竞选手是我的梦想。你这梦想值几个钱呢？我发我的宝贝的三十八，怪雷。行啊你，三天不打，上房揭瓦，分手吧。分手好了，祝你快乐，你可以。再见，跟游戏过去。哎，你别走啊！你想说什么？我不是分手。哎哎，你别走。那每一个都会在梦中清醒，诉说一点爱上过的往事，看似麻不在乎，转过身体是风干泪眼后笑着你。娜娜，有句话憋心里很久了。你这是干嘛呀？我一人没钱，生死不关。你要拜我为师啊？哎，你别在这乱报。其实我喜欢你很久了，娜娜，我们在一起吧。何必要在一起？让我不是绿油怪，你干什么？哎，娜娜，别管他了，跟我在一起好不好？那我问你个问题吧，你爱我吗？我爱呀、啊。不是绿头怪，表白呢，表白呢。不是娜娜，相信我，我是真心的。那你解释解释吧，为什么你的手机平板是我闺蜜照片？哦、你把我当什么了你啊？嗯行啊，把我当老妹儿是不是？那我闺蜜呢？你闺蜜就情人啊，情人，你还想把她当什么呀你？啊！哎呦我的妈！那你跟她过去吧，分手吧。嗯，绿头怪，哎哥哥哥，哎这么的吧，来这给你，啊谢谢啊。分手快乐，不是绿头怪。你可以找到更好的。
亲爱的，你这大中午的怎么闷闷不乐的呀？你说，昨天晚上给你发短信的王哥谁呀？哦。哎呀，那只是我们公司的客户，昨天我们一起讨论工作上的事儿来着。啊，这么回事儿啊？那我还得问问你呢，你最近不是和一个叫小丽的聊得比较开心吗？啊，她就是我一妹妹。你怎么管对的？你要相信我呀！你让我怎么相信你？那我都相信你跟王哥是清白的。我们不一样。喂。每个人都有不同的情况。那为什么不捣乱呢？我们在这里。不理你了。哎呀，别生气嘛，一会儿带你买衣服去。安静不是一生来生发展吗？怎么的，你自己钱都舍不得给我花吗？哎呀，怎么可能，给你花钱我高兴还来不及呢。行了，我也不为难你了，分手吧。哎，别呀、啊哦、放手、哦、哎你的人啊嗯，分手吧。啊、为什么你最近衣服上没有头发？那不正常吗？说，那个光头女人是谁？喂？什么光头？哪有什么光头女人呀、啊？那你身上为什么会有其他女人香水味？哦。你是谁？喂，绿头怪，你故意的吧？你看，这是你给我买的洗衣液的味道。来来来，是优秀。你看，你总是乱想。那你就是说我思想不单纯喽？嗯、哦，没没。绿头怪，你到底想干嘛？那你到底有没有爱过我？我从未爱你。哎，你别听他乱放，我肯定爱你啊！你爱我什么？我爱你孤身走在巷外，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一句过去忘。你听我解释啊！你分手吧。嗯，分手吧，啊、我走了。哎，回来，回来呀、啊！就知道你舍不得我。哎呀，回来，对面都偷家了，你赶紧回来。嗯、游戏呀、啊，我还以为你说我呢。是我想太多，你总这样说。排位？哎呀，宝贝，排位呢？排位呢？那你说。我和游戏选哪个？当然是我的小宝贝了。讨厌，谁是你的小宝贝儿啊？游戏呗。哎呦我的妈！绿头怪，你能不能别再放歌了？哎，你别生气，我跟你开玩笑呢。那行，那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重新选。那我肯定选。绿头怪。哎呀，你别玩了。哎，你再等我一会儿，宝贝啊，等我一会儿。那你还有多少时间呢？我。绿头怪，你是不是看上我了？哎，不可能，人家绿头怪有女朋友。说，你俩到底是什么关系？喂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让你俩是兄弟。哎呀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兄弟是吧？那跟他过去吧。哦，哎，不是宝贝。哎呦，真不是兄弟呀、啊！喂、哎，真不是兄弟，你这。